今天要分享冰箱哦，这是30公升的冰箱，它有轮子，因为其实东西来我们都会拿出来先测试。有轮子的冰箱哦。然后呢，这个是30公升，然后它这个有那个电池。哦。你其实可以直接插你的行动电源，或是车上的电源。那这个是有另外在外挂的电池，因为客人没有行动电，所以他就买了自动。哦，这是里面的。对，空间，它这个里面还有个升力，因为它的压缩机在这里。哦，这个比较特别，有轮子的冰箱。那因为我刚刚在测试的方向盘没有问题，才会出货就对了。对。然后我们这边的冰箱还有哪些尺寸？只要你想到，基本上都有。车上用，其实我觉得30以内最刚好，因为他们这个是好像就是有点像带学生去野外求生用的。哦，所以是老师买的。